季晴的命比一般人硬，当初在墓园给他那一刀只伤了他的表皮，如今再加上这一次，他还是被抢救了过来。那颗坏了的心脏还躺在他的身体里，那个不知道是谁的孩子也安然无恙，真是可惜。姬凤眠捅了季晴一刀，楚仪后来知道，吓得他双腿发软，直接把楚叔和楚静都叫了过来。姬凤眠午餐都没吃，那一番折腾直接导致身体虚弱，昏睡到下午才醒过来，直到季晴救了回来，冷冷地笑了笑。他这位心脏坏了的人比正常人都还要健康。楚叔，今天的事情我认为就跟我每天必须吃饭睡觉是一个性质，是必然要发生的，我觉得我自己没有错。我是知道，以你的性子，这件事情绝对不可能就这么轻描淡写的过去的。可是，你就不能等自己的伤完全好了之后，再一起商量解决这件事情吗？等我伤好了，两个月、三个月、半年吗？时间是个很神奇的东西，也许等到了那个时候，我的恨意不会像现在这么强烈，也有可能不会再对他下手。只可惜事情不能两全，如果我的伤口好了，他也不会活着。楚仪为季凤眠喝完汤，他和楚叔两个人回去，楚静留下来。当初在墓园的情况我后来大致了解了一下，比起被子弹立刻打穿季晴的脑袋当场丧命，你被打上不致命的一枪也许是能同时救下你们两个人最好的办法。况且他不知道你有身孕，我想如果那天不是季晴，他也会那么选择的。诚然如你所说，我还知道他当初选择给我一枪而不是季晴，是不想再让季晴抓住这个机会和理由一辈子赖在他的身边，永远都甩不掉。比起让他抓着把柄带着无穷无尽的麻烦，倒不如让我这个自家女朋友受点委屈，也省了以后的麻烦。我也觉得他也思虑过这些，你那么在意季晴，而他也确实是个麻烦，不给他任何机会接近他，难道不是对你们更好吗？我想如果他当初真给了季晴一枪，你事后估计会更糟心吧。的确，可是怎么办呢？最后是我在承受了所有的伤害，我不管他有多少可以说得过去的理由，结果是因为他造成的，这足够让我恨他，也永远没有理由原谅他。你到底是在跟谁过不去啊？大概是我自己吧。你什么时候对这种损人不利己的事情这么热衷了？看着我恨的人比我过得更惨更痛苦，我的心里才会平衡。你这人果然恶趣味，话也不知道遮掩一下。可好人大多也没什么好下场。你跟楚博阳真不打算再纠缠了？你是真的想让我早点死，好继承我公司里的股份吗？请你务必地久天长地守好你的公司，